2026年4月12日，南大西洋，一艘刚刚结束南极行程，正在往北返航的探险船上，船长拿起广播话筒，对所有乘客和船员说：前一天晚上，船上有一位乘客在自己的舱房里突然离世，船医已经看过，初步判断是自然原因，不会传染，船是安全的。然后他又重复了一遍，船是安全的。如果我们当时也坐在那艘船的餐厅里，端着早餐听到这段广播，大概也会先抓住这几个字：不会传染，船是安全的，旅程可以继续。可是接下来的21天，安全这两个字会被一寸一寸推翻。大家好，我是妮妮。2026年5月2日，世卫组织第一次收到了关于这艘船的通报。那位乘客的遗体没有被立刻送下船，船也没有掉头，他按照原计划继续往北开，一路经过南乔治亚、达库尼亚、圣赫勒拿、阿森松，一座岛接一座岛。这一路上有岛民登船，有乘客下船，然后有人在岛上，有人在转机的途中，有人在回家的飞机上，有人坐回了自己客厅的沙发里。他们开始发烧、出汗、喘不过气。2周后的5月19日，日内瓦第79届世界卫生大会的讲台上，世卫组织总干事谭德赛当众点了一个人的名字，这艘船的船长来自波兰的简。他说，过去2周，他一直和这位船长保持联系，他感谢船长为船上所有乘客和船员所做的一切。最后他说，我相信波兰会为简感到骄傲。为什么一位世卫总干事会在世界最高规格的卫生大会上公开感谢一位船长呢？船长口中那句船是安全的，又是怎样在21天里一路演变成上升至世卫组织的国际通报？这艘船上，他停靠的每一个港口，每一架接走乘客的飞机上，究竟发生了什么？在继续往下讲之前，我们要先认识一下那位在4月11日凌晨离世的乘客。他不是一个冷冰冰的第一例，他叫里奥。和他一起登上这艘船的是他的妻子米里亚姆。里奥和米里亚姆住在荷兰北部弗里斯兰省的一个小村庄，人口大概只有3000。这里不是城市，也不是什么度假区，而是一个我们需要在地图上找很久才能看得见的地方。里奥今年70岁，米里亚姆69岁，他们没有孩子。如果只用一个词去形容他们，让人能记住他们的话，那大概就是观鸟人。里奥年轻的时候在格罗宁根大学念生物，1983年他还是个生物系学生，那一年他认识了米里亚姆。第2年他们一起写了一篇关于粉脚燕的论文，发表在了荷兰的一本鸟类杂志上。所以观鸟这件事并不是退休以后才突然培养起来的爱好，他们从20出头就一直在做这件事。里奥在一本上留下了将近6000条观鸟记录，也同时记录下了自己走过的每一条路。他和他的妻子是那种会为了看一只鸟飞到地球另一边的人。2025年11月底，他们出发去南美，先飞到阿根廷，然后一路自驾从智利到乌拉圭，再绕回阿根廷最南端的乌斯怀亚，前后将近5个月。这不是那种退休以后随便走走、拍拍照、买点纪念品的旅行，它更像是一条很长很长的观鸟路线。车开到了哪里，哪一天过得近，在哪个地方停下来，这些日期和地点在后来都变得极其重要。他们没有跟什么旅行团，而是一路追鸟，追到了世界尽头的乌斯怀亚。2026年4月1日，里奥和米里亚姆登上了红迪亚斯号。这艘船上一共有114名乘客，61位船员。这是一艘南极探险船，票价并不便宜。根据公开资料，每个人大概14000到22000欧元。换句话说，能登上这艘船的几乎都不是临时起意的人。他们也都清楚，从踏上船的那一刻起，最近的城市、最近的医院都在几千公里以外的另一片大陆上。但即便知道目的地偏远，旅程漫长，票价昂贵，也没有人会想到后面所发生的突发情况。4月6日，船离开港口的第6天，里奥开始不舒服，他头疼、腹痛、发烧。但在一艘每天都有人晕船、有人肠胃不适、有人因为旅途疲劳而身体不对劲的探险船上，这看起来真的没什么反常。船医也是这样判断的，这只是一次普通的不舒服而已。不过5天后的凌晨，里奥突然离世。4月11日凌晨，里奥在探险船上离世。这件事发生的时候，探险船还在南大西洋上，船上能依靠的主要就是船医的判断，而船医并没有把里奥的猝然离世和病毒2个字联想到一块儿。
第二天4月12日，船长对全船做了广播，也就是我们在开头听到的那段。他说，里奥是突然离世的，他们相信这是自然死亡，不具传染性，探险船是安全的。因为他清楚，船上一旦死了人，乘客很可能会恐惧，他要把人心稳住，而且他自己当时收到的信息确实就是安全的。但问题是，后来的检测和通报却把这场事件指向了一种叫安第斯的病毒。当然，我第一次听这个名字的时候，也对它完全没概念。可是，在把后面的资料全部查完，再回过头来听船长说的那一句“船是安全的”，感觉就完全不一样了。在继续往下讲之前，我们得先弄清楚一件事，到底什么是安第斯病毒？安第斯病毒属于汉坦病毒里的一种。汉坦病毒是一个很大的家族，这个家族里有很多不同的成员，但他们大多数都和一样东西有关，那就是老鼠。老鼠的尿液、粪便、唾液里如果带着病毒，那么干掉以后会变成非常细的灰尘，飘在空气里。人打扫的时候、走动的时候，或者在封闭空间里呼吸的时候，把这些灰尘吸进去，就有可能被感染。所以一般人听到汉坦病毒，第一反应都是不是碰到老鼠了？是不是去了有老鼠出没的地方？但安第斯病毒不一样，它是这个大家族里目前已知唯一一个可以人传人的病毒。也就是说，你不一定要直接接触老鼠才会中招，只要有一个人已经感染了，另一个人在很近的距离或者在相对密闭的空间里和他接触过，就有可能被传染。这件事放在一艘探险船上意味着什么呢？船上的餐厅、走廊、舱房、甲板，每一个空间都是封闭或半封闭的。这意味着100多号人每天在同一个船上吃饭、聊天、上下楼梯、擦肩而过，都有可能被感染。而他一开始的症状又非常普通，发烧、头疼、肌肉酸胀、疲劳。这些症状放在平日里，没什么人会立刻往罕见病毒上想，更别说是在一艘开往南极的探险船上。船上本来就有人晕船，有人肠胃不舒服，有人因为旅途劳累而身体不对劲。但安第斯病毒真正危险的地方是它会往肺部走，人开始越来越喘，呼吸越来越困难，严重的时候致死率可以高达40%到50%。也就是说，每2个感染的人里大概只有1个能撑下来。它没有疫苗，也没有特效药，医生能做的主要是把人撑住，靠机器、氧气和各种支持治疗，让身体自己去熬。而且它还有一个非常麻烦的特点，潜伏期。从被感染到真正发病可以是1周，也可以长达8周。一个人看起来还好，能走路，能吃饭，能正常说话，但他身体里其实已经开始变化了。所以现在再回头听听船长广播里反复点到的那个词，安全。它其实并不安全，只是当时船上没有人知道。一个看起来像普通感冒的症状，一次看起来像晕船的不舒服，在那个时候没有被当回事。可等它真正开始变严重的时候，留给人的时间已经不多了。里奥离世以后，他的遗体没有被送下船，船也没有停在原地，而是继续往前开。4月13日到15日，游轮到了特里斯坦达库尼亚，这是南大西洋上一座非常偏远的岛，有4名岛民登上了游轮，他们要搭这艘船去下一站圣赫勒拿。4月24日，游轮抵达圣赫勒拿，30多名乘客在这里下船，里面包括里奥的遗体，还有他的妻子米里亚姆。米里亚姆在这个时候身体也已经开始出现症状，主要是肠胃不适，但在当时没有人会立刻把这些症状和一种致命病毒联系起来。船上的人只是同情她，毕竟她刚刚失去了丈夫，状态自然会很差。同船的一位乘客后来回忆说，米里亚姆在最后几天看起来非常不好，她有时候连站都站不稳，整个人都是不对劲的，大家会去安抚她，陪她。这位乘客还提到，下船以后他们在同一段返程路线上又遇到了米里亚姆，当时她坐在轮椅上，可她原本并不是一个需要坐轮椅的人。更夸张的是，当时和米里亚姆同一批在圣赫勒拿岛提前下船的，还有一名土耳其的旅行博主。他在经历了里奥在探险船上离世，目睹了米里亚姆身体出现状况的高风险情况下，竟然在落地后直接去参加了一场大型婚礼。4月25日，米里亚姆从圣赫勒拿飞到了约翰内斯堡。他原本要从约翰内斯堡转乘荷兰皇家航空飞回阿姆斯特丹，但在飞机起飞之前，机组人员发现他的身体状况已经非常糟糕，拒绝让他继续飞行，他被带下了飞机。第二天，他在约翰内斯堡的一家诊所里离世。从丈夫到妻子，一个死在船上，一个死在回家的路上。
中间只隔了15天。后来有乘客在采访里说，邮轮上只有一位医生，这位医生很多时候都在忙着处理晕船药。他还提到，大家花了很多钱登上这艘邮轮，可船上连个能做检测的实验室都没有。而米利亚姆离世后的第2天，4月27日，邮轮抵达了阿森松岛，在那里又一个人病倒了。4月27日，探险船抵达阿森松岛。那一天，几件事几乎同时发生：一名英国乘客发病，被紧急送往南非。探险船公司也在这一天才被告知，米里亚姆已经在回家的路上离世了。船医正式提出请求，希望对船上进行病原体检测。但请注意，这一天距离里奥在船上突然离世已经过去了整整16天。这16天里，探险船停靠过多座岛屿，有人登船，有人下船，有人坐过飞机，有人已经回到了自己的国家。4月28日，探险船上又有一名德国女乘客开始发烧。同一天，之前在特里斯坦达库尼亚下船的那位英国乘客也出现了发烧和腹泻。2天后，4月30日，船医自己也开始出现症状。事情已经不是一个人的离世，也不是一个家庭的悲剧，它变成了一条散开的线。有人在船上不适，有人在回家的路上不适，有人在不同的岛屿、不同的国家陆续出现症状，而探险船还在继续往前开。5月2日，那位德国女乘客在船上离世，这是这件事里的第3名死者，也是这一天世卫组织第一次收到了关于这艘探险船的通报。美国疾控中心同步发出警报，事情已经不单单是这艘探险船上的事了。但其实，在国际航运上是有规则的，船只在进入下一个港口之前，船长需要提交一张健康申报表，告诉港口船上是否有人死亡，是否有人生病，是否需要检测或隔离。这张表的存在本来就是为了让港口和卫生部门提前知道这艘船上是否有异常。而这艘探险船在里奥离世以后，至少有停靠过2座岛屿。那2张健康申报表是怎么写的？船方是否如实提交？港口又是否仔细审查？目前没有公开报道，但我们唯一能确定的是，这件事情已经被耽搁了。5月3日，探险船抵达佛得角外海，佛得角没有让它靠港。5月4日，基因检测结果出炉，病源被正式确认为安第斯病毒。5月6日，一名英国乘客、一名荷兰船员，还有船医因为症状明显，被从探险船上紧急医疗转运回荷兰。同一天，瑞士也出现了一名确诊病例。还记得我们前面提到的特里斯坦达库尼亚吗？4月13日，探险船停靠在那里的时候，有4名岛民搭船离开，但同时也有一名英国乘客选择在那里下船。2周后，4月28日，这位下船的英国乘客开始发烧腹泻。而特里斯坦达库尼亚不是一座普通的岛，它是世界上最偏远的有人居住的岛屿之一，全岛大约只有220位居民，没有机场，没有大型医院。5月9日，英国皇家空军派出一架 A400M 运输机从牛津郡基地起飞，飞行近1万公里，经过阿森松岛中转，空中加油，最终抵达特里斯坦达库尼亚的上空。机上有6名伞兵和2名军方医护人员，他们从空中跳伞登岛。与此同时， 3.3 吨医疗物资也被空投下来，其中包括岛上急需的氧气。这是英国军方历史上第一次用伞降的方式执行人道医疗任务。而这一切的起点是一名曾经从这艘船上下来的英国乘客在岛上出现了疑似症状。后来，乘客把船长那段广播的录音发到了网上，各国媒体也很快播出了那一段。探险船运营公司的 CEO 对外表示，根据现有信息，病毒很可能是在乘客登船之前就被带上船的，并非源自这艘船。这句话的意思是，病毒不是邮轮公司制造出来的，也不是这艘船本身带进来的。这句话我们不能直接说它错。病毒最早从哪里来，确实还牵扯到阿根廷、乌斯怀亚，还有那个垃圾场观鸟的说法。但即便病毒真的是在登船前就被带上船的，它也回答不了另一个问题，那就是里奥死后为什么是16天后才请求做检测？这16天里，船为什么继续航行？为什么可以有人下船，有人登机，有人回到不同的国家？我相信大多数人更想知道的并不是病毒是不是从船上来的，而是病毒到了船上以后，这艘船有没有及时做些什么。不过这个问题我们先放在这里，因为5月7日以后，从船上下来的乘客陆续开始说出了另一套版本。We're not just a story. We're not just headlines. We're people. People with families, with lives,
with people waiting for us at home. And that this isn't something happening somewhere far away. It's happening to us right now. 这个人叫杰克，是来自波士顿的旅行内容创作者。他原本以为这是一趟35天的南极探险，后来他却和其他美国乘客一起被送到内布拉斯加大学医学中心的国家隔离单元，开始了42天的隔离观察。而这场美国本土的隔离本身就是在一片极其混乱的信息脱节中拉开序幕的。5月10日包机起飞前，美国 CDC 和相关部门还对媒体言之凿凿地宣称，这些美国乘客全部安全，没有人检测呈阳性。结果极其讽刺的是，仅仅几个小时后，当撤侨包机还在飞往美国的途中，卫生部门却突然改口宣布，其实机上有一名美国乘客已经确诊了，并宣称出于谨慎，有2名乘客被安排在航空生物隔离舱内运输。而真正让这条时间线出现具体裂痕的是另一位美国乘客，他叫康菲尔德，69岁，来自美国俄勒冈州，退休前是肿瘤科医生，后来因为船医自己也出现了症状，被从船上撤走。探险船上一下子没有医生了，康菲尔德在后期接受采访时说，他就这样被顶了上去，在某种程度上变成了船医。据他叙述，4月初的时候，船上就已经有好几个人出现像流感一样的症状，他自己也有过3天夜间盗汗和发冷，以及轻微的呼吸道症状。当时他还感到很疲劳，但大家没有把这件事往汉坦病毒上想，大家顶多觉得这可能只是某种普通的病毒，所以其实症状在更早的时候就出现了，早到在里奥还没有离世之前就已经有了。康菲尔德还提到说，他觉得自己可能有过2次病毒接触，一次是在4月，里奥还在游轮上时，另一次应该在5月初的样子。他接触到了其他生病的人，当然这只是乘客自己的回忆和判断，不是官方已经确认的传播链。但它重要的地方在于，船上的一些人后来回想起来，会觉得危险可能比大家当时意识到的更早。另一个更让人意想不到的是，一名65岁的法国女乘客，她不是在4月初大家还完全不知道安第斯病毒的时候出的问题，而是在她准备回法国的时候，在这艘船上的病毒事件已经公开了以后。当时船停靠在特内里费岛，乘客被安排下船转送回国。就是在这个阶段，她报告了自己的不舒服，但根据英国独立报等海外主流媒体的披露，当时的医疗人员根本没有重视她的求救。医生认为他当时的咳嗽症状有所减轻，所以看着他惊恐的样子，就认定他只是在船上的恐慌氛围中出现了压力和焦虑发作，拒绝将其作为汉坦病毒处理。这句话其实很刺耳，因为这不是普通旅行中一个人说自己不舒服，这是在一艘已经被确认有安第斯病毒风险的船上，一位乘客说自己不舒服，而医生却认为是他太焦虑。后来西班牙卫生官员解释说，他当时体温正常，他是在飞机起飞之后才开始发烧的，这件事不能简单写成他已明显发病，却有人故意忽视。但问题还是那句话，大家既然已经都知晓了邮轮上有病毒，那么当乘客正在被一批一批安排回国时，有人汇报了自己的不对劲，医生只看他有没有发烧，这够吗？而本次被发现的安第斯病毒，其一开始的症状本身就很普通。5月11日，这位乘客在飞往巴黎的途中发病，抵达之后核酸检测确认感染。5月12日，他在巴黎医院上了人工肺，这已经不是普通住院观察了。医院的传染病专家表示，这是支持治疗的最后阶段，换而言之，就是没有特效药，后续的发展听天由命。而他曾在感觉不对的第一时间就有求助过，却没有被认真对待。而同一段时间，荷兰拉德堡大学医学中心有12名工作人员被预防性隔离6周，原因是他们在处理一名从船上下来患者的血液和尿液样本时，没有按安第斯病毒最严格的规程来处理。这个细节很说明问题，因为连这样的大医院都一开始松弛对待，都没有立马按照最高规格来处理。那么再回过来看那艘远离城市的探险船，只有1位船医，没有实验室，所以一开始没有意识要去识别病毒，那也便可以理解了，因为很多人都没有把这个病毒太当回事儿。更微妙的还在另一个问题上，那就是里奥和米里亚姆到底是在哪里感染的，在他们之前是否还有0号病患。官方后来只是给出了一个方向，那就是乌斯怀亚附近的垃圾填埋场。可当科学家和当地人去看这条线索时，发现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阿根廷官员对媒体说，他们的一个工作假设是，里奥和米里亚姆可能是到乌斯怀亚附近的垃圾填埋场，在观鸟时接触到了带病毒的老鼠。
这个说法听起来很顺，因为安第斯病毒本来就和鼠类有关，里奥和米里亚姆又确实是观鸟爱好者，而他们登船之前最后停留的地方正是乌斯怀亚。5月8日，世卫总干事谭德赛在记者会上也重复了类似的说法。他说，里奥的行程里确实经过了已知有安第斯病毒鼠类出没的地点。听到这里，是不是会觉得感染源已经找到了呢？也许并没有那么简单。阿根廷火地省的流行病学负责人佩特里纳公开说过，这个省的历史上从来没有记录过一例汉坦病毒病例，而且会携带这种病毒的老鼠在这个区域也很少见。再加上里奥和米利亚姆如果真的去过那里，可能停留的时间也不长，所以在他看来，把感染地点放在这里并不是一个准确的判断。美国生态学家埃斯科瓦尔也提出过类似的质疑，因为如果不把这对夫妻整趟南美旅行都看一遍，只盯着一个地点说他们就是在那里感染的，这个判断太早了。里奥和米利亚姆不是只在乌斯怀亚待过，他们从2025年的11月底就到了南美，然后一路自驾了近5个月，去了很多地方，也停过很多点，看过很多鸟。如果真要找感染源，理论上应该把这整条路线都放进来，而不是只拿登船前最后一个城市附近的一个垃圾场来把故事给圆上。更微妙的是，乌斯怀亚当地有一位鸟类向导叫丹尼尔斯，他后来对媒体说，他确实带过红迪亚斯号探险船上的一些观鸟客去过那个垃圾场，但里奥夫妇不在他的团里。这虽然不能直接证明里奥夫妇一定没去过，但至少说明船上观鸟客去过垃圾场这件事不能自动等于里奥夫妇去过垃圾场，因为两者不是一回事。还有一个细节我们需要注意，里奥是一个很认真记录鸟的人，他曾在 eBird 上留下了将近6000条观鸟记录。他不是那种随便看一眼回头就忘的人，他会记地点、时间和看到的鸟。纽约时报后来提到，里奥记录了很多自己的观鸟地点，但没有记录过那个垃圾填埋场，所以这就让垃圾场感染的说法多了一处对不上的地方。真正的感染源也许还要等更多科学调查才能讲清楚。可有一件事其实不需要等到那一天，那就是不管病毒最早是在哪里进入人们身体的，在这艘船上，当一个人死亡，另一个人的身体也出现各种症状，更多人被送往不同国家的时候，船、港口、检测通报，这些本来应该挡住风险的环节到底做了什么？现在我们再回到5月19日，日内瓦的世界卫生大会，在那场讲话里，除了我们一开始提到的那句话，谭德赛还公布了世卫组织对这起事件的官方判断：11个报告病例，3人死亡。汉坦病毒对全球的风险很低，这件事没有被列入国际关注的突发公共卫生事件。可当我们把整条时间线看完一遍，再回过头来听他说的那一句波兰会为船长感到骄傲，我想问的是，这份骄傲到底在哪儿呢？整个脉络从船医到船长，从医院到各国的卫生部门，再到世卫组织，危险出现的时候，有没有人停下来检查、通报、采取正规的措施呢？至少在红迪亚斯号探险船上，很多环节都慢了一拍。有些慢是因为不知道或是没确认，有些慢是因为大家都以为前一个环节已经处理过了。但公共卫生事件中最怕的就是各种慢，因为等所有人终于意识到问题的时候，时间已经过去了，风险也已经扩散了。而几乎就在同一段时间，世界上另一场疫情也开始迅速升温，这一次是埃博拉。这不是最常被提到的那一种，而是本迪布胶型埃博拉。5月中旬，刚果金正式宣布疫情，很快乌干达也出现输入病例。在最新公开报道里，刚果金已经记录了670个疑似病例，160个疑似死亡，61个确诊病例。这个数值还在不断增长，因为疫情已经不止停在最开始的地区，南基伍也出现了确诊病例，那里距离最初的疫情中心很远，而且还面临武装冲突、医疗资源不足和社区不信任等问题，这就让控制变得更加困难。更麻烦的是，这次的本地部胶型埃博拉目前也没有已经获批的专门疫苗或特效治疗法。过去同类疫情的致死率可高达30%到50%，它绝不是一个可以慢慢观察、等一等再说的病毒。WHO 这一次已经把它列为最高级别的国际公共卫生警报之一。美国国务卿卢比奥公开批评说，世卫组织识别这次疫情有点晚，而世卫组织的回应则是快速推责，并表示发现疫情首先是各国卫生系统的责任，世卫负责的是在接到警报后提供支持，
但问题又回到了同一个地方，病毒的警报已经拉响，病毒也已经跨过国境。那么这一次该负责的部门能不能真的更快一点把局势控制住？能不能赶在更多人被感染之前动起来呢？因为病毒可不会等我们把责任分清楚后再开始扩散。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我们下期见。